我来了。我不是一个好客官，听完这段就会变成奥特曼。哇，怎么这么多？这是你的工作，左手右手来跟我做个慢动作。哦，别管可不可以，你别管管觉得可以，我乐意把你写进我的歌里。在哪里？我每天都在想你，想念你身旁空气，想念你缓缓眼睛。你现在哪里？挺香的呀。这个豆柴纯肉风干凉，有98%的含肉量，口感和肉干一样香。5斤鲜肉才能做出1斤风干凉，优质蛋白容易吸收。这么好，那我带走了啊。